哎呦，真乖，安安。生日蛋糕呢，是要爸爸和妈妈一起来切的。我们请爸爸和淼淼阿姨一起来切蛋糕，好不好？不行，不行。行了，安安都说了，就按照安安的意思来吧。青青，一起来切蛋糕。什么？江先生，借你们家更衣室一用。这没有女人的衣服给你换，倒是有下人的衣服，你要想换也可以啊。